好，今天要进入第五章。虽然讲了很多次第五章要进入第五章，但是我们上次做了一些预备工作，主要是讲累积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结果。那这第五章主要是在讲这个独立的神迹变数那个它的受验的性质，受验的性质。那我们上次呢讲了一个累积的一个定理，非常的重要。那就是讲什么呢？讲说假设 SN 它是一个 sequence of independent current variables。那么我们都知道，假设呢这个 SN 收敛的话。Convergence almost sure， 意思就是说，意思就是说这个它收敛的几率等于一啊，是这个意思。那这个当然 imply 它收敛的 probability， 这是我们在前面讲过的。在第三章讲过的。好，那反过来对不对呢？反过来这个累积告诉我们也是对的，上次证明这件事情。这有什么好呢？这个好，当然是特别是对于这个独立的随机变数而已。不独立的话是不对的。OK， 这也是对于这个独立的随机变数它的可收敛的一个特性。好，那我们在这个第五章，我们讲的第一个定理，两个人，这个呢是第一个呢是天顶，另外一个是托马托。这都是那个俄文的翻译啊，金井啊。那有人金井不是这么写的，有的翻译的那个字母是这样，但是我们就以这本的这个翻译的那个英文的名称为主。那这金井应该是通过的老师。是不是老师不晓得，但是应该科莫罗应该算是后辈，天顶应该算是前辈，那青出于蓝。这科莫罗是这个奠定近代基础的一个最重要的人物，但美丽有一些贡献，但大部分人大概还是认为这科莫罗的贡献更大一点。OK。好，那这里讲什么东西呢？这里讲说，一样嘛，假设 xn， 它是一个 sequence， 啊 ，independent， 注意不是 id 哦 ，independent 而已哦，对对对，这里呢对 id 还不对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假设啊，你这个 xn 是 id 的话，这个 xn 的总和不可能收敛。不可能收敛，不可能收敛，因为它就变成是一个 random walk 的极限。random walk 的这个啊，这是一个假设，这个 xn 是 rid 的话，那么这个 x 这个 partial sum， 这是一个 random walk。如果是 ID 的话，这是一个 random walk。那我们之后会读到一个结果，就是它的 upper limit 是正无穷大，它的 lower limit 是负无穷大。所以呢，它的极限有不可能收敛，它发散掉了。OK， 所以你这个呢是独立的，
随机变数，但是不是什么？不是 ID 哦，不能等分布，等分布从头到尾跟分布都一样，分布都一样的意思就是说呢，你最后的你的整体的行为，都是从头到尾都是一样的，你有可能发生很大的，值很大的情况，也可能发生值很小的情况 ，OK， 但是你就是不会消失。我们知道这个级数要收敛的话，尾巴要怎样？要消失，对不对？尾巴要消失，所以你 ID 不对，你 ID 呢后面，例如说我这个接从 n 到无穷，你 n 不管投到后面还是无穷项，所以它不会收敛。你从第一项加到无穷项，跟第 n 项加到无穷项是一样的，对 ID 来讲，了解吗？所以它不可能收敛，不可能收敛。好，但是所以呢，这里我们强调这是一个 independent 的 random variable。好，所以 xn 呢是一个 sequence of independent random variables。然后呢，假设，然后我们假设这个xn。
的这个几率会趋近一，所以我们证明了这一项。假设他收敛也要做的话，他是收敛 improbability， 所以因此我们的这个第一个证明很简单，就是因为这个 Sn 收敛到 S 你要做，所以呢这个 Sn 呢就收敛到 S improbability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把雷宾的结果用上去了，就可以把雷宾的结果用上去。所以好，我们写在这一小的地方就好了。好，所以我们用这个雷宾定义。我们可以知道这个 Sn 呢就收敛到 S， 欧摩西问 ，OK， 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来证明这个部分，我们要证明这个部分，这部分比较简单，你看我这个 Sn 的平方，事实上就是。好，那因为它的期望值是零，而且呢，它的它是 independent， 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你这个呢，本来可以分成两项，本来可以分成两项，但是这每一项呢？对于 i 不等于 j 而言，这个 xi xj 的期望值是不等于 xi 的期望值乘上 xj 的期望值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是 independent， 所以乘起来就等于多少？就等于零。所以交叉项是不是就不见了？对不对？就只剩下这个平方项，对不对？那因此呢，它就等于这个平方项，每个平方项的这个 moment。Okay. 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证明这一项是有限的，我们要证明这一项是有限的 ，OK， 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好，好，那是不是我们已经假设了这个 Sn 减掉这个 S 啊，平方的趋近义，对不对？对某个 S。对某个 S， 那事实上这个 S 就是什么？这个 S 就是，事实上就是这个 S 啊，就是这一项，就是这一项 ，OK， 是不是？对不对？那所以呢，这个事实上，因为我们已经这个 S 这项，我们是雷宾那个地方就可以证明出来，雷宾是证明了这个已经收敛到 S， almost surely， 所以那这个 S 应该是什么呢？这个 S 应该就是这一项，就是这一项，有雷宾定理，我们知道，那就是把这个和说把它加起来。所以因此呢，我们可以得到这个 Sn 减掉 S， 这个呢就是 xi 从 n 加 1， 再从 n 加1到无穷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不要到无穷，我们就把 Sn 减 Sn， 好，所以 n 加1等到 n， 因为到无穷没办法导入，所以到这个
SM， 那我们把它剪起来之后，把它平方起来，那就等于这个的平方。那这个当然就等于什么？当然就等于 xi 平方 ，i 从 n 加一到 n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这一项呢，这一项会收敛到零，当 n 大于 n， 这个 n 趋近于从大 ，n 大于 n 起，所以我这里应该 s m 减 s n， 当这个 m 大于 n， 它这个 n 趋近于从大的时候，好，这个趋近于。好，那这项是为什么呢？好，这项是，我们还要证明这个会收敛到它，而且我们要证明这一项是有限的，证明这项是有限的，所以呢，我们还要知道一件事情。看一下，这个应该我们会用到前面的一个结果。那我们是，应当。